生智慧脱口秀节目《健康5、6点》快乐开讲，权威医学养生专家为您的健康生活保驾护航。轻松搞笑的王牌学习团带来爆笑健康课堂，1年365天与您一起守护全家健康。健康5、6点，生命加油站。监护问及刁钻难题：吸烟是否与肺癌有密切关系？谁谁谁啊，他爷爷活了多少久，就一直抽烟。谁谁谁他根本不抽烟，他到了这个多少岁他死了。癌症多处转移是否束手无策？中医治癌能否再出奇招？肺和这个膀胱以及肾上都有了感染。老年慢性支气管炎可谓疑难杂症，老中医寿民方让您告别烦恼。满地的都是这种药，就知道这个药这个病怎么挺难治。健康5、6点，生命加油站。天蓬元帅，听说你马上就要下凡了，我来看看你。我不再是天蓬元帅了，而且我也不是下凡，我就是因为调戏你被他们轰下去的。哎呀，那我们做不成夫妻，还可以做朋友嘛。我马上要变成猪了，还朋友？哎呀，猪也是人嘛，猪也是猪嘛。哎，你说你拿着这个，我从吴刚那偷来的。拿着，听说特别好。哦，你们家兔子也抽这个？我们家兔子不对。哎呀，反正你就拿着。哎，这还真不错啊！我估计到人间能把这个推广开，咱能挣大钱。你负责给我供货，咱们3期分账。我踢你3，你看我开网店。哎，是，我踢你3。不行，我踢你3，那我给你供货。那不用我卖呀，到时候得卖我8铁牌香烟。行，这是一什么夫妻，什么朋友？感情这香烟就是您2位带到人间的啊！给人间带来了多少的温暖和幸福啊！哎呦，我告诉你啊，就这东西有百害而无一利呀。要不想健康长寿，在遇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们采取这种方法开始这样的动作。哦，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这个东西罹患癌症的几率很高，什么癌？肺癌。想不想知道怎么预防、怎么治疗？赶快来上课吧，2位请上座。哎，看没错，香烟这种东西对身体这绝对是